好，马上就来关心这个维帕台风它目前的最新动态。气象署在昨天的傍晚已经解除它的海上台风警报，这个台风逐渐的远离我们。今天早上8点的位置呢，是已经来到香港东南方大概90公里左右，准备要袭击港澳地区和中国的广东沿岸。所以提醒观众朋友，如果您有要前往中国的话，要特别来留意天气的状况。这个台风虽然已经逐渐在远离我们，但对我们台湾的影响还是有的。其实今天早上在花莲的玉里还有这个丰滨呢，早上的时雨量一度都有来到14毫米到19毫米，而在台东的部分呢，成功的这个雨量呢，时雨量也有来到27毫米，达人乡有15毫米左右。主要就是因为可以看到这个台风它的外围环流，我们之前提过非常的宽广，水汽非常多，持续的还陆陆续续在把一些水汽带进了我们台湾，因此气象署是持续针对包括了屏东还有花莲、台东发布豪雨特报，宜兰还有大雨特报，这几个地方的观众朋友都要特别留意，今天还是有可能随时会出现短延时强降雨，这个上面比较旺盛的雷达都会持续带来的雨势。那么我们就来看看，在过去这几天，这个维帕台风呢，在台湾的降雨主要都下在哪边？可以看到这个紫报的区块呢，就是300毫米以上，深红色的就是130毫米以上的累积雨量，最多的下最多就是在台东的卑南、利嘉林道这个地方来到620.5毫米，花莲富里的6013没有念错，是6013，大概533毫米。花莲富里的丰南526毫米，花莲的富里这个侧站523.5毫米，还有在玉里的安通山是514毫米。雨量可以看到，主要都是集中在花莲、台东还有南部的山区。那么大家会关心的是，接下来这一整周，明天要上班上课了，天气状况会如何？雨会怎么下？我们从云图上带你们来看，其实今天到明天都还是会受到维帕台风它整个外围环流的影响，还有低压带，全台各地呢都还是会有局部的阵雨或是雷雨发生的几率，尤其还是要注意的是，在东部地区的雨势会比较大。那么接下来周二开始到一整周换成是受到低压带的影响，各地的降雨几率也都会提高，雨区会再进一步的扩大到西部的平地。尤其要注意的是，我们东南方的海面上，现在还有热带系统正在发展整合当中。未来它可能会生成一个热带性的低气压，甚至有可能会再长成一个新的台风。以目前细节预报上面的资料来看，它可能会在我们台湾的东侧海面北转，但也不排除会直接侵袭我们北台湾。不过由于目前现在时间还太早，要再过几天它的路径才会比较明朗一些，我们会持续来为您关注。那么虽然台风远离了，有雨。风也还是蛮大的，但这个南部沿海呢，还有兰屿、绿岛以及澎湖的南方和马祖都要特别留意。这2天要预防的是2到4米高的浪高，提醒您到这个海边作业的话，要特别来留意。另外，从下周2开始一直到周日，正好碰上的是年度的天文大潮，也因此大潮加上大浪的关系，非常容易会导致排水困难，造成积淹水的状况。因此提醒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您是住在沿海低洼地区的话，这几天要特别留意海水倒灌和积水成灾的状况。这是我们提供给您最新的天气资讯。